再来关心最近这几天常常拢有海底通讯的电缆线受到破坏。经济部提出电业法、天然气事业法、甲自来水法等修法的草案，要甲海水电缆线甲送水的管线立法来保护，嘛要先增加处罚，针对雕工破坏海底电缆线等犯罪，会当不收犯罪工具甲准者。画面内底这只宏泰58，经过台南北门区外海5海里的所在路顶，用Z的字形来来回回，甲台批3号海底电缆交断去。今年2月，防疫破坏电缆线的罪起诉，台南地方法院6月判中国籍的船长王玉良3年徒刑。海巡署讲，迄当初发现船长有多项的资料，嘛甲自动识别系统关起来。他明白标示，他就在海底电缆上面，他竟然下锚，所以他是故意的。海巡署讲，由检察官按个案的事实来认定，照经验甲伦理法则，认定敢是挑工的。不过，立委陈定辉讲，无细致或者是挑工的，敢有可能涉及政治意图？照目前的法令真恶判断，无法度对违法的行为快速反应。发现就可以先扣嘛。原则上，如果海象许可跟可以确定目标的话，我们都会把它代案。那现在这个案子的话，代案的话，航港局都同意。立委区议员嘛讲，挑工甲过失安怎区分？认为台湾应该比照美国甲澳洲提悬刑责，嘛考虑成立海底电缆的保护区。美国当然是把刑度提高，澳洲、纽西兰他们也设定了所谓的海缆保护区，欧盟呢也成立了所谓的海缆安全行动机制。故意犯罚金的部分希望可以提高到1亿5千万。那我们现在拟定的草案是1亿元那其他的部分大概这些刑法的这个最高上限大部分的委员跟我们本部提的草案是相近的。针对有22个立委提案，认定故意犯罪、不受犯罪行处部分收益，甲未当不收的时阵的规定，经济部回应考虑迄一个收益数额真恶认定。而且无一定是咱国的民众，这篇有难度，希望委员支持议办的修正案。记者综合报道。